fake about falling in love。我现在要去火车站，我今天要自己搭火车去巴黎，男朋友在那边出差，然后我要去跟他会合，接下来几天我们要在巴黎玩，就是这样咯。男朋友好像还在忙，所以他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来跟我会合。然后呢，因为我刚刚在那个什么出地铁，在要来这间饭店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发现他反正很近啊，就有一间 Sephora， 所以我现在决定要先去逛个街，好开心，很小的店。我们进来逛那个歌剧院，很美耶，日历。今天有抗议，所以很多警察。漂亮，很美耶！然后歌剧院也超级美。开心。Oh, the view here is so pretty.
It's a park here. Okay. 很漂亮耶，今天天气很好。刚刚前面有一只鸽子。大家在那边拍照很 Q 耶、欸、So cute. How are you going to keep coming around? 今天好像在拍戏还是干嘛的，他们好适合在这里哦。Stay.